是不太专业。哎呦，这小手指灵活的了。哎，这小手指，你看是不是手指？哎，你看这手指灵活的了，不得了了。哎呦，我的还有，我的还有。可以可以。哎，这手指灵活的哟。你看看，哇！我不怕，我怕什么？我不怕。哎呀！啊！啊啊啊！你怎么还有啊？歌还没有结束呢！默默能不能给点鼓励啊？哎呀！你给我，你废了你！啊！啊！啊！四季洗头啊，听到没？什么呀？四季哥了，其实护肤这个事情它是不分男女的，它只看肤质，不管你是什么肤质，你想要白的，想要解决岁月型问题的，想要解决清洁的，各种各样的问题我们都有。你点开小黄车，或者你就直接扣出来，扣出来我直接给大家推荐。很多人觉得它很便宜，它才100多块钱，而且又是我师傅的机制，又额外给了4个试用，就其中一个可以拿出试用来的。我跟大家讲，玉泽他很厉害，他背靠的是上海家化集团，就跟大家看到我会觉得我背靠三只羊一样，就是他背后的上海家化是很厉害的，他们市值非常牛，他就跟那种富二代一样，他根本就不在乎卖多少，追求多少，所以他真的是连续上市20多年，就一件事儿，玉泽没有其他产品，就是专研屏障修复，并且他们那个老板连续6年什么都不干，就研究这个临床的人体功效测试报告，所以一般市面上的皮肤都能给你拿数据报告，功效报告，没有几个能拿临床报告，他能给你拿临床报告。157块钱上一号链接。一米太多了。我这个人我跟你讲说嘛，啊，对我狠，我决定让你，我不怕，我决定让你意想不到，意想不到的。好，你有种你试试，来吧，来吧。这机会难得，我来了快1个多月了。你是不是保养了？开心点，兄弟。我亲爱的嘴哥，你是我。我是专业的师傅，你放心，我是专业的。来首 music， 叫喵人。那别亲人，你现在不能放呀。这个是，这个跳了。我亲爱的嘴哥，哎，放心，你是我的。第一次满血红，你哥最帅，华丽，听你的啊，兄弟。谁？哎呀，那好舒服，好舒服，兄弟，好久没这么舒服了，好舒服。好舒服。哎呀，兄弟们要撇鱼竿，等一下，你这兄弟们错了，等一下。
等一下，你讲的那哪像不叫了？兄弟们说啊，兄弟们说，舔个鱼竿试试看。不要，有的有用。我跟你讲，有一些评论我是可以补的，知道吧？那不是听兄弟们是吧？我听兄弟们都不读吗？你就读人自己舔。好好好，来。为什么要舔鱼竿？我什么时候说要舔鱼竿了？兄弟们说要舔个舔鱼竿，我什么时候说的？录屏。兄弟们说，我没想到兄弟说你说过的，你说的要舔鱼竿，我什么时候说？我没有说舔鱼竿啊，兄弟。哎呀，你不能这样搞嘞！我的鱼竿，我的鱼竿是我的命。哎呀，兄弟啊，兄弟们啊，这个没事的，我跳是没事的，我跟你讲。真假的是吧？我跳没事，因为我们的我在这直播间跳，官方看得住，他是不会违规的。你盲目自信啊？不，肯定没事，放心吧。啊！教我跳进两条舞。兄弟们，我跳一个，官方他们看一下啊，好吧？哎，来啊！来来，音乐，来放首歌，放首歌。好，预备，开始。哎。来来来来，咱们福建撇杆子撇就撇了。哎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别拿了啊！杆子不要拿来，知道吗？兄弟，来上波福利，啥都不说了。哎，好，兄弟们，我这个杆子啊，我杆子带回家了。哦，我想起来了，是不是我那天新疆的无核灰藻？哦、啊，我想起来了，是我那天怎么搞的？我那天、跟那个说乔妹来你直播间嘛，在你直播间把杆子撇。嗯，但是兄弟们，我这个杆子啊，杆子都全部带回家了。嗯，啊，不要拿回来。新疆的无核灰藻，啊，一包一把二十八克，一包一把二十八克。两包，好吧，三包，四包，五包，640克，煲汤煮茶都可以。对对对，99，上市。你好，链接。哎呀，你看到没有？对对对，不是你啊，这个杆我的啊，这个不是你的吧？我知道。等一下，我们赶紧出去放东西啊，赶紧放。好，没。大杨哥跟小杨哥真的太腻歪了。我昨天晚上跟小杨嫂还有大杨嫂一起吃饭，那么多人，人家都男的在一桌，女的在一桌，他俩就拉着手在那里，大杨哥拉着大杨嫂，小杨哥拉小杨嫂，我特别尴尬，你们知道吗？我跟大杨嫂、小杨嫂在聊天，然后他俩过来之后拉着手，大杨哥拉大杨嫂，小杨哥拉小杨嫂，然后一起说，我把你们送过去，我就想，那我带他们过去不行吗？就跟牵着小孩子一样，你知道那个眼神哦，哎呦，真受不了了。我刚一坐下，大杨哥就说这里是上菜的，那意思让我跟大杨嫂往边坐一点。然后就安排上座位，就一人给拿了一个酸奶。哎，大杨哥这点确实贴心哦，拿了几个酸奶，然后两人才依依不舍的走了。我的妈！我当时就吐槽了，我说不至于吧，还得送过来。大杨哥跟小杨哥都笑了，说那不送过来怎么办？一共就5米路，连5米都不到，就隔了一个门就是一个桌子，结果就真的好尴尬，我真的好尴尬。再给我媳妇用，小杨嫂在用，大杨嫂在用，大杨嫂当时还是一个哺乳期妈妈，大杨哥在用，小杨哥在用。只要你过了20天，你的脸松毛垮了，嘴了，胸抬挺了，用鱼尾纹、嘴角纹、川字纹、口周纹、口角纹，包括颈纹、妊娠纹、胖胖纹，你全部可以去用。从功效到成分到名字，无一不再告诉你一个道理，我就是来解决血液循环。这是 MOTO 权威检测给大家出具的一份报告，白底黑色红章，二裂状膜抗皱皮脂蛋白素嘛，也具有一定的抗皱抗菌功效。定心丸吃的够不够？如果不够，你再点开左爸爸这边定心丸，上面的小框架给你写了功效是抗皱皮脂。嗯，我们把它的成分拿去检测，一个1000多块钱一盒的，去对比了，去对比了。成分一样，浓度也是8，浓度也是8，对，它的浓度也是8。平常你买大品牌，一个月的量还600多块钱、900多块钱，这个成分跟大品牌是一样的，它是3个月的用量，嗯，还有一盒给你试用，给你3个月才169，你真的可以拍。